沙棘高级修复精华液，非常高活性成分，穿透最深的皮肤细胞，有效的解决皮肤问题。沙棘高级修复精华液成分包括有沙棘，能让细胞再生，愈合伤口，抗氧化，均匀肤色，减少皱纹和保湿；草莓提取物，有效抗粉刺、抗衰老、抗菌、修复、保湿、舒缓，防紫外线及美白；蔓越莓果实提取物，能抗氧化、抗炎，刺激胶原蛋白增生；薰衣草精油，帮助抗氧化、抗菌、抗炎，治疗痤疮和银屑病；腺苷有帮助修复、恢复、抗皱；甘草根提取物，帮助减少黑眼圈、色斑、老年斑，抗氧化及平衡皮肤的油水值；黑醋栗水果提取物，帮助保湿、紧致和年轻，抗氧化、滋养、消炎；甘油能滋润、保持水分平衡，滋养皮肤，修复和保护皮肤。沙棘高级修复精华液的功效能抗衰老、紧致和恢复肌肤弹性，帮助淡化细纹和皱纹，能够改善受损细胞的修复，改善肌肤肤质和肤色，能有效的抗氧化功效和2倍亮白功效，很好的促进细胞再生和保湿。沙棘高级修复精华液，非常高活性成分，穿透最深的皮肤细胞，有效的解决皮肤问题。沙棘高级修复精华液成分包括有沙棘，能让细胞再生，愈合伤口，抗氧化，均匀肤色，减少皱纹和保湿；草莓提取物，有效抗粉刺、抗衰老、抗菌、修复、保湿、舒缓，防紫外线及美白；蔓越莓果实提取物，能抗氧化、抗炎，刺激胶原蛋白增生；薰衣草精油，帮助抗氧化、抗菌、抗炎，治疗痤疮和银屑病；腺苷有帮助修复、恢复、抗皱；甘草根提取物，帮助减少黑眼圈、色斑、老年斑，抗氧化及平衡皮肤的油水值；黑醋栗水果提取物，帮助保湿、紧致和年轻，抗氧化、滋养、消炎；甘油能滋润、保持水分平衡，滋养皮肤，修复和保护皮肤。沙棘高级修复精华液的功效能抗衰老、紧致和恢复肌肤弹性，帮助淡化细纹和皱纹，能够改善受损细胞的修复，改善肌肤肤质和肤色，能有效的抗氧化功效和2倍亮白功效，很好的促进细胞再生和保湿。今天我们最主要说的呢，就是我们精华的好处啦。我相信大部分人都已经认识我们沙棘果的修复精华，那可是还是有一少数部分的人呢，都还是觉得精华不重要，可能我洗个脸就可以了。好，所以今天呢，我们就要更加了解到底精华什么好处，为什么我们都会鼓励大家去使用精华啦。OK。首先呢，精华的主要的目的呢是还有什么一些呢？其实精华的分子呢，它是非常的小的，它小到呢，它是可以直接深入进我们的皮肤更深入的程度。就像我之前前2次的 Zoom 分享呢，都有讲到我们比较深入的皮肤的那种知识，所以大部分人都比较大概知道自己的皮肤到底有多少层。我们皮肤总共有3大层呢，这最主要我们护肤品吸收的层呢，就是我们的表皮层，表皮层就是有我们的5大层呢。像精华呢，它可以更加的深入进到我们的表皮层的5层的最里面。第4跟第5层，所以代表着它们的那个分子是非常小的。好，除此之外呢，其实精华呢，它是一款美容产品，它有非常高的活性成分，所以它是很 active 很活跃的，它可以直接穿透我们更深的皮肤的细胞，所以它的分子很小，进入更深层的皮肤层以外呢，它也更加容易让我们的皮肤细胞去吸收，所以算是一个提供一个营养的成分给我们的皮肤的细胞。OK， 所以使用这些活性成分呢，通常是很有效的去解决我们肌肤的问题。通常这些成分呢，里面都会有比较会注重于我们的抗老的成分啊，抗氧化的成分啊，还有里面有包含着我们的钛。钛呢，其实是促进我们的胶原蛋白增生的一个功效来的，所以呢，所有的抗老产品的多数呢都会有这个钛，但是我们的拉索的精华呢也不例外，我们有这个 tripeptide 的这个3肽在我们的这个精华里面，所以它会自然的提供我们的那个胶原蛋白出来。因为随着年龄的增长啊，其实我们的胶原蛋白呢已经流失了很多，而且已经是你也想要它增长的胶原蛋白呢是比较难了的。但是我们这款精华呢，它可以有效的去帮我们刺激回我们皮肤的细胞的增生，还促进回我们自然的胶原蛋白的增生。所以你会发现到，越用精华呢，你开始看到你的皮肤呢越来越有光泽感，还让你的皮肤呢整体越来越提亮啦。
OK，接着呢就是保湿露啊、保湿霜啊、保湿精华到底有什么区别？可能你就讲，你说精华这么好，这样我可不可以洗完脸直接涂精华呢？当然是不够的。好像我之前每次的说，我们做这个护肤步骤呢，都是要有前有后，就是要有用我们的 toner 爽肤水先把我们的皮肤叫醒我们皮肤细胞吸收营养成分，所以精华呢就会自然而然的在我们的爽肤水的过后才使用，这样子才可以达到它们更强大的功效。OK，所以我们来看看这些保湿乳啊、保湿霜还有保湿精华到底有什么区别。OK，所以其实呢，这些呢跟我们的保湿精华的区别就是它们含油和水的比例不同。OK，保湿乳的和保湿精华的水分比较多，但是保湿霜的这些护肤产品呢，含油的油脂呢比较多一些。OK，所以呢，通常比较水分型的呢，它都会比较提前先用的，所以为什么我们会把霜类放在后面来使用？因为霜类它呢比较油脂比较高，所以它直接是完全可以覆盖完我们整个皮肤的，帮我们锁住我们前面所擦的水分，锁在我们的皮肤里面，让我们的皮肤更好的去吸收，达到更好的效果。OK，第二个呢就是功效不同。保湿乳会起补水的功效，保湿霜是起一个锁水的功效。那保湿精华呢，是兼具于又补水又锁水的这个功能。所以，当你发现到你开始用护肤品的时候，好像用来用去的效果都不大，这个就是代表着你缺少了一个精华。因为精华呢，它是可以加强我们皮肤吸收护肤品，还有皮肤锁水能力。当你为什么会觉得用了这些护肤品啊，好像没有什么大功效呢？其实不一定是完全是产品的问题哦，也是你自己皮肤本身的底呀、它已经锁水能力很差了。因为你的细胞呢，它比较弱了，它锁水能力差呢，叫它吸收能力的时候，它就比较慢啊。或者你吸收比较慢的时候，你觉得可能你用新产品的时候呢，可能会出现这些泛红敏感的问题，通通呢都是你皮肤的底质在告诉你，它皮肤底层太过缺水了。所以在它接触到这些营养成分很高的时候呢，他们会拼命的吸收，反而会出现一些你觉得皮肤有点刺刺啊，或者红红的反应，这些都是正常的啦。所以这个是让你们一个知道，提醒你们你的皮肤不够缺水，所以你要加强你的护肤的步骤。像精华的话，也可以加多一些的分量，去改善你的皮肤，更加快速的去改善。第三个呢，质地不同。保湿乳呢，通常会比较清爽。保湿乳呢，简单来说就是我们的toner，我们的爽肤水。保湿霜呢，会质地比较厚，就像我们的 moisturizer，你看它 cream type 的霜状的。那保湿精华呢，它是两者都有。它又不会，它又清爽的来，它又有保湿感哈。如果相信你们如果有尝试过我们的精华的话，你都知道，看它水水这有些人觉得水水这一定是没有什么功效的啊，就错了。其实这样子水水的分量呢，你有发现到吗？你上脸的时候，你会觉得好像有一点黏黏的感觉的，就是它水的来又有一点稠，它又不会太稠，这样子的质地呢，才是我们皮肤呢最容易吸收的质地。不是说去选择一些精华，它好像蜗牛的那种液体这样稠稠的，不是说那一种就会保湿到更强，不一定的，因为不是每一个皮肤呢，它都可以有能力的去吸收这种这么稠感的护肤品，所以它一定要比较水溶性一点的、水分一点的产品呢，让你的皮肤更加去吸收，更加容易吸收它，这样子呢才可以达到更加大的功效。所以几乎简单来说呢，我们这一个精华呢是适合任何的皮肤去使用。OK，那我们就一起来介绍我们这个沙棘果的修复精华啦。OK，这个修复精华呢是富含着最主要成分是我们的沙棘提取物。相信大家都知道，我们的沙棘最主要的功能呢就是把我们细胞再生。除此之外，它可以由内到外的滋养我们的皮肤，提供营养给我们的皮肤。OK，促进我们皮肤的细胞再生。OK，如果你的皮肤的细胞呢一直在再生，你就可以开始感觉到你的皮肤开始越来越有光泽感。等一下哈，有人说听不到声音，其他人都听不到吗？还是你没有开到声音呢？听到哦，可能你的那个声音那边你没有 connect 到，所以你听不到那个声音。OK，好，那我们就继续啦。OK，是我们这个沙棘果的精华呢，它是最主要的沙棘果的成分是帮我们细胞再生，还有修复我们的皮肤的，修复我们的细胞。当我们的细胞啦
很活跃、很健康的时候呢，自然而然你皮肤呢会展现给你看那个效果的，就很提亮啊，整体肤色很均匀呐，可能没有像以前这么容易敏感了啊，斑点比较减少了啊，等等这些改善，因为你的新陈代谢变好了，这样子呢，它们就比较活跃啦。OK，所以为了要提供着我们的健康的生态系统啦，所以富含着很多这些抗氧化的成分在我们这个精华里面。补水的植物提取物啊，可以激活我们的皮肤的细胞去对抗内部抗老的问题。其实每一个人呢都会面对到皮肤衰老的问题的，但是你开始提前去预防它，或者你已经有这些问题了呢，这样你就延缓它、放慢它，不要让它更加恶化下去，更加老化下去。所以呢，精华是一个很好的一种护肤产品，帮你去改善这些肌肤的问题。简单来说啦，就是你要选择一些护肤产品呢，它是可以帮你内部去修复你的皮肤的细胞，而不是表面罢了。当你的皮肤细胞很健康的时候呢，自然而然你会看到你的皮肤越来越年轻，肤质呢也越来越好，甚至可能你之前皮肤受过损伤啊，比如说做过雷射啊，或者以前曾经是痘痘皮肤问题的人啊，留下很多痘疤印啊，那种皮肤看起来比较敏感泛红了啦啊，这一个沙棘果的修复精华呢，可以帮助你改善这些问题。OK，所以这种高强度的精华呢，它还可以证明它可以治愈我们这些痘痘还有痘疤的问题。OK，因为它修复能力很高。为什么我们的皮肤容易长痘痘？不是说你长痘痘就不可以用精华，其实OK，我们这个精华呢，它的质地很水润的，它不是那种很稠，但是让我们皮肤很容易吸收。为什么可以改善我们痘痘的原因呢？是因为你的皮肤太过缺水了，底层太过缺水，它拼命出油，过多的油脂分泌出来呢，清洁做不当，导致你的毛孔阻塞，这些油脂啊氧化了过后呢，形成你的黑头粉质，在清洁不当的时候啊，会导致到发炎，变成你的痘痘。但是如果这个修复精华呢，它改善了你皮肤内底层的这些问题呢，加强了补水保湿的这些功效的话，自然而然你的皮肤的抵抗力比较强大，也比较难长痘痘了的，也痘疤也不例外，像我们的痘疤印啊，这样可能你以前是痘痘皮肤的，或者自己很手很多的去挤痘痘的，留下这些痘疤印，都可以有效的帮你淡化这些斑点、这些痘印，是因为它帮你细胞再生，帮你促进你皮肤的细胞再生，水分够的时候呢，你的痘疤印啊这些它都慢慢会淡化。OK，除此之外呢，这一款精华其实也是可以有助于帮助我们抗菌，还有帮助我们肤色均匀、提亮、紧致，还有拉提我们的肌肤，防止紫外线对我们皮肤的伤害。当然，我不是说用了这个精华你就不用擦防晒，错啊。这一个的防紫外线的伤害呢，是可能我们每次一整天下来，怎样都会对紫外线面对这紫外线，像坐在我们的手机前面、我们的灯光前面等等呢，都是有紫外线的。虽然我们有一层防晒霜呢做一个保护层，但是其实呢，我们的皮肤呢，它可能有热到啊还是什么呢？它皮肤可能有一点点损伤，所以到这个精华呢，它可以帮助我们防止这些紫外线给我们带来过的这些可能干燥啊、敏感的问题，所以它会镇定我们的皮肤的。OK。然后呢，这是我们的精华。OK，需要使用精华的皮肤到底有哪一些呢？其实有我们的油性皮肤啊、敏感皮肤啊、干燥皮肤啊、混合性皮肤啊、正常皮肤，几乎什么皮肤都可以用。OK，大部分人可能觉得最害怕去选择产品的皮肤就是敏感皮肤，他们都会很害怕。我皮肤敏感的啊，我不可以用这个，不可以用那个。但是呢，你可以尝试去用我们这沙棘果的修复精华，它可以改善你的皮肤敏感的问题，因为呢，它修复你的底层的这些皮肤的细胞，加强它的抵抗力，自然而然呢，你的皮肤呢不会这么容易敏感，你会开始看到它慢慢开始稳定，皮肤呢也开始越来越保湿，毛孔越来越细化，还有你的皮肤呢自然会透出那个自然的光泽感，它不是油感，但是它是光泽感。那 OK，所以呢，几乎什么皮肤呢都可以放心去使用这个精华。OK，5步关键使用精华的这些护肤方式。OK，所以主要呢是帮我们保湿啦。所以一个精华呢，它一定要有具备这保湿、
抗氧化、提拉、紧致我们的皮肤，使我们的这些细纹啊、皱纹啊越来越少，甚至我们的毛孔粗大的问题也会跟着改善。OK，还有修复我们的皮肤，修复我们的细胞，当然最重要的就是肌肤的细胞再生。其实我们每一个人的皮肤的细胞呢，都很多细胞的，其实它们都会老化，都会死掉，变成我们的死皮角质。所以它在死，如果它一直经常变成你的死皮角质，但是你没有一直生产新的细胞的话，这样子你会开始看到你的皮肤开始越来越衰老，越来越暗沉，细纹越来越多，干燥的问题越来越明显，就是这个原因啦。所以如果你有这个细胞再生呢，细胞很活跃、很健康的话，还有很年轻化，自然而然就会透出你这个皮肤的健康的光泽感。OK，我们这个沙棘果的修复精华到底有哪些好处呢？刚刚我们说了，可以帮我们保湿啊、抗氧化等等之类的，但它也不例外，它有其他的功效给予大家的。OK，帮我们增加我们皮肤的保护层啊。刚刚呢，我们是说修复我们皮肤里面的皮肤细胞嘛，那也可以自然而然的形成我们的保护层。为什么？刚刚我们有说了，保湿乳、保湿霜跟保湿精华到底有什么分别？所以我们说保湿乳呢，就只是补水；保湿霜呢是帮我们锁水。但是精华呢，它是可以帮我们补水，又可以帮我们锁水，它是两个都兼顾到的。所以自然而然呢，它可以补水又可以锁水，就形成了一个保护层给我们的皮肤了。第二个呢，可以帮我们减少我们这些黑斑啊、痘疤印啊，甚至色斑的这种，它会帮我们淡化、减少它。因为细胞再生的原因，我们在排出不好的细胞排在皮肤表面。那我们再做一些适当的深层清洁啊，像做 lifting gel 还是 peeling gel 带走它，再搭配着我们这些护肤品呢，比如说我们的精华呢，促进我们皮肤底层的细胞再生，自然而然你会看到你的皮肤呢斑点啊、痘疤印越来越少了。第三个呢是可以帮我们减少我们的细纹还有皱纹，就是一样的。我说我们的精华里面有一个肽。我们的肽在里面呢，帮我们促进我们的自然的胶原蛋白的增生，自然而然我们的皮肤就会觉得越来越有弹性，毛孔越来越细化。因为其实毛孔呢，不是说痘痘的皮肤油的人才会明显的，其实也是因为皮肤太过缺水，皮肤锁水能力变差了，皮肤的弹性也跟着减少了。所以一旦毛孔一张开，如果你水分不够的话，细胞不健康的话，它就很难收回去。所以呢，你眼底越来越大，胶原蛋白又开始流失的话，你就看到你越老，你的毛孔越来越明显，就好像我们 orange 的皮这样子，那个洞洞很明显。那OK，第四个呢，让我们紧致还有恢复肌肤的弹性，一样的也是因为我们的细胞再生，还有促进我们自然的胶原蛋白出来，自然而然会把我们紧致回我们皮肤，恢复我们皮肤自然的弹性，感觉到自己的皮肤越来越年轻。OK，细化我们的毛孔，减小我们的毛孔，还有提亮我们的肌肤。当我们的皮肤水分够，我们的细胞很健康，水油平衡的时候呢，你会自然看到你整脸呢都是提亮起来，觉得自己会比较白的。如果一个人的皮肤啦，可能你觉得你不算黑的人，但是你觉得你的脸呢看起来比较暗沉一点。这个是因为呢，你的皮肤的水分不够，皮肤水分不够呢，自然而然你的皮会比较暗沉的，因为它没有水分，它没有养分给它，它整个人就好像很沉这样，你就整体就看到你的脸呢色素不均匀，很暗沉，感觉整个人好像没有什么精神这样。OK， 接着呢就是给予我们的肌肤营养啦，给予我们的肌肤营养很重要，就好像我们要吃饭，早午晚都要吃饭，吃蔬菜水果等等的，给予自己的身体营养。当然你的肌肤的细胞也不例外，它们也需要营养去生存的。如果你们完全不给它养分的话，你年纪开始越来越大，它新陈代谢越来越慢了，这样你想想一下啦，它们要怎样存活嘞？如果没有办法活下来的话，你会开始看到你的皮肤很快速的衰老了。OK， 当然它就是可以帮忙我们抗衰老这个问题。OK， 那我们已经知道了我们的这些精华呢，可以给予我们各式各样很好的这些功效。那我们也要知道到底是什么成分呢，给到我们有这些功效啦。首先第一个呢是沙棘啦，我们沙棘可以保持我们的皮肤的紧致度，还有帮我们拉提感，治疗我们的皮肤可能有伤崩过啊、晒伤过啊，或者帮助我们伤口愈合啊，形成一个避晒层呢，就是形成一个保护层，
减少我们的皮肤表面的水分流失，帮我们锁住我们的水分，保持我们皮肤该有的水分或者更多的这些水分留在我们皮肤里面，减少我们的皱纹的出现啊，均匀我们皮肤的肤色，甚至还有抗炎的这一个功效。第二个呢，就是草莓啦。草莓大家都会知道它们是什么很普遍的一个水果，但是它在我们护肤里面呢是很好的一种成分呢。OK， 这个草莓呢可以帮我们抗粉刺，所以为什么我说，就算你是痘痘皮肤呢，你都会放心去使用它，因为它呢有着我们这个草莓的提取物呢，可以帮助我们抗粉刺，适用于痘痘的皮肤，你可以放心去使用它，然后帮我们抗老，帮我们抗菌，对我们皮肤呢也有一定的修复的作用的。OK， 帮我们保湿平滑，舒缓我们皮肤，防紫外线，甚至可以帮我们美白。因为其实草莓啦，它的美白的功效呢，是我们那个柠檬的7倍，所以草莓呢，它是帮我们提亮皮肤，也可以帮我们美白的。OK， 接着呢就是蔓越莓啦。蔓越莓呢，这果实呢可以帮我们抗氧化、抗炎，甚至可以帮我们刺激我们的胶原蛋白增生哈。有多一个成分呢，又可以刺激我们自然的胶原蛋白增生，强化我们皮肤的皮肤了。OK， 接着呢，薰衣草精油。薰衣草精油呢，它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抗氧化的功效，也可以帮我们抗菌。所以为什么呢？多数我们这些有镇定功效的产品呢，都会有薰衣草，因为它是很好的一款纯天然的成分呢，帮我们改善我们皮肤。OK， 像我们这些有痘痘啊，或者这些银屑病啊，都可以帮助我们去改善的。OK， 接着呢就是我们这个鲜柑，这个鲜柑呢也是可以帮助我们修复我们有问题的皮肤啊，或者我们帮助我们的皮肤有一个很好的修复，恢复为我们之前年轻的皮肤，甚至可以帮我们抗皱的。OK， 接着呢就是到甘草提取物啦，这个甘草提取物呢，为什么我会说我们的精华可以淡化黑眼圈？因为这一个成分，甘草提取物呢可以帮助我们有效的淡化我们的黑眼圈，淡化我们的色斑，我们的老年斑的出现。OK， 它有很强大的抗氧化剂在里面，帮助我们平衡我们的油水平衡。这样子，当我们的皮肤的油跟水平衡了的话呢，它就不会出过多的油，它又不会太干，这样子你的皮肤呢会自然透光出来的。OK， 接着呢就是黑醋枣的这个水果提取物啦，可以保持我们皮肤的水润、紧致，甚至让我们的皮肤越来越年轻。OK， 它里面也是有很好的这些抗氧化剂呢，帮助我们滋养我们这些干燥的皮肤啊，或者受损的皮肤在里面。OK， 接着呢就是甘油啦，甘油是我们的 glycerin 呢，这是一个很纯天然的保湿的成分来的，它可以滋润我们的皮肤，使我们皮肤更加的光滑，平衡我们的水分，还有改善我们皮肤的外观，感觉到我们皮肤越来越滑的，因为它水润了嘛，你的那些角质化的东西，它帮你湿润回，帮你滋润回呢，你就摸起来你的皮肤是滑滑嫩嫩的 ，OK， 也是可以有效的帮助我们修复我们受损过的皮肤啊，可能做过laser啊，以前是痘痘的皮肤问题，经常挤压皮肤已经受伤了的啊，或者用错一些比较刺激的产品啊，导致到自己的皮肤呢越来越敏感啊，等等呢，这些成分呢都可以很有效的去改善我们皮肤的问题啦。OK， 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这些成分哦，什么原因我们这些精华会有这么多有效的成分去改善我们肌肤问题？你看呢，只是一个抗氧化罢了，都有很多种的这些成分呢，都有具备的这个抗氧化的功效。所以这个为什么这个精华你是越用，你会看到你的皮肤越来越有光泽感，然后皮肤是越来越提亮的。OK， 我们理解了我们的功效，理解了功效从哪一些成分来，那我们来看一下一些常见的问题。OK， 为什么我们需要使用精华？比如说现在你使用的美容品，包括洗脸啊、爽肤水啊、保湿霜，都觉得没有太有效果，好像普通罢了，有擦没有擦，好像没有效果，就有一点没有这样干这样罢了咯。这个时候呢，你就是时候加一个精华进去你的护肤品，因为我们的年纪越来越大，我们的皮肤的新陈代谢越来越慢，自然而然他们的需求呢会越来越高的，正常的。OK， 所以你这个时候呢就要添加一个精华。OK， 如果当你又重用到那个护肤程序呢，对，你会开始看到你的皮肤呢会更大的改善呢。OK， 保湿霜和精华到底有什么区别 ？OK， 面部保湿霜是专门配置于保湿，成为皮肤的一个保护层。但是另一方面的讲法呢，就是精华呢是被配置更加深入的进去我们皮肤里面，我们的毛孔啊可以吸收所有的营养物质。
所以这两者都是很重要，不要说我只是有一个，不要用一个可以吗？不可以，当然是一起用的话，这样保湿程度越来越高，缩水能力越来越高，营养成分更高的，你会看到效果更加快。OK，第三个呢，使用精华后，我们看到多长的时间可以看到变化啊？很多人这样子问我的，你讲这个精华这么厉害，多久了啊？所以需要根据你的皮肤类型啊，是有些是很快的。有些是需要时间去注意来看到它的变化，所以我们不会加强就说这个昔日很好，我教你用一个月，你一定看到效果。我不会跟你180%这样子担保的，因为每一个人的皮肤状况不一样啊，皮肤底层出现的问题也不一样，所以你每一个人用到使用产品呢，调整的这个时间呢都不同的。OK， 所以更不用讲这些成分，这些精华都是来自纯天然的成分去帮我们修复我们的皮肤。如果你是想要那种是马上的有效果，你就要去到那些可能有一些化学成分比较高刺激的成分呢，才会有这一些这么快的效果。但是这些呢，一定有一定的对我们皮肤一定有刺激，可能你停用了开始反效果了。或者可能用了脸开始有一些更加敏感的问题了啊，等等这些问题你都要注意，所以我们要选择纯天然的成分的产品呢来去使用它。OK， 精华它到底是如何工作的？我们说到它这么厉害，但是它到底是怎样在我们的皮肤里面怎样是运作的 ？OK， 它是与我们的保湿剂相比呢，精华的分子是非常的小。OK， 所以它这个有利于呢去修复，还有我们这些活性成分呢，可以更加到我们更深层的皮肤细胞，所以我们的皮肤细胞是很快速的吸收到它，就很快的拿到这个功效。OK， 所以精华被轻拍在皮肤上呢，它可以直接就渗入进我们皮肤里面，再搭配着我们的保湿霜或者我们的晚霜，就是我们的 sleeping mask， 那搭配起来呢，加强这个保护层，加强我们的修复保湿工作的话，这样你的精华呢，它就可以好好的在皮肤底层运作，做它的功，它不会这么容易蒸发掉。所以为什么我们一定要用了头呢？再用精华，再要用保湿霜，再用 sleeping mask 才睡觉？因为我们睡觉睡在冷气房嘛。会比较干燥，空气会比较干燥。冷气呢，其实好像一直在吸收你皮肤的水分，但是如果你的水分很够的话，保护层够的话，这样你的精华呢，还可以好好的、乖乖的在皮肤底层工作，它不会这么快被蒸发掉。哦，明白吗？OK， 我们知道这些通常都会有人问的这些问题呢，但当然我们用产品虽然精华很好，但是我们也不可以只是用精华而已，其他东西不要用啊。必须的护肤程序呢，我们还是要做的。尤其是我们早上呢，我们还是要用 cleansing foam 或者 acne cleanser 去洗你的脸，因为整个晚上呢，虽然我们没有擦防晒睡觉的时候，可是呢，起来的时候，我们皮肤其实有自然的分泌了一些多余的物质出来的，所以我们还是要用洗脸霜去洗掉它，再搭配我们的爽肤水啊，爽肤水啦，像一个钥匙这样开个门，叫醒我们的皮肤细胞，细胞呢吸收营养，就是放营养进去了啦，就是我们的修复精华，再搭用我们的保湿霜 moisturizer 呢去锁住它们，锁住我们刚才皮肤留下的水分，锁住我们昨天晚上使用 sleeping mask 过后给我们皮肤留下的水分，锁住我们水分在我们皮肤里面，锁住呢，它就开始呢改善你的这些皮肤的问题。接着呢，可以搭配我们的美白霜 BVE 呢，帮我们淡化我们的斑点啊、美白啊，甚至保湿的功能在里面。最后啦，一定要用防晒，每天早上都要用，无论你有没有出门啦，加不了你都要用啊，你的灯啊、你的手机啊，可能你还有煮饭啊、打扫啊，这些灰尘啊、油烟啊，全部都会粘在我们的皮肤上。所以防晒霜呢，它不只是帮我们防晒，其实它是我们最外面的一个保护层，保护着我们整个皮肤，避免细菌啊、灰尘呢进入我们的毛孔里面。那当然，就算 QQ Cream 的成分很好。它可以帮我们做保护层，帮我们防晒，它也可以当做是我们的化妆品之余呢，我们还是需要用卸妆油卸妆呢去帮它卸掉，因为所有的防晒霜呢油脂都会比较高。你试想想啊，这些防晒呢，它完全包在我们的皮肤最外层，它是最帮我们接触外界的东西，像我们的灰尘、油烟等等、紫外线等等，我们皮肤自然会产生一些分泌物油出来的，掺杂在一起。如果你一整天下来回到家你不洗脸的，
不做好卸妆的，这些油脂呢留在你皮肤上，它不只是防晒的油哦，你自己本身出的这些油的肮脏的东西啊、灰尘啊、细菌啊等等掺合在起来，久而久之呢，你不做它会怎样？一就长痘痘，二就毛孔阻塞，三整个脸越来越暗沉。所以呢，无论什么产品的成分很好、很健康都好，我们这些洗脸的步骤呢，还是要很注意的。OK，知道了，早上呢，那我们要看晚上。晚上一整天下来啦，皮肤呢，它一整天工作一整天了，做好保护层做一整天了，很肮脏了，粘到很多灰尘、很多细菌了。对，晚上呢，一定要把皮肤洗干净。第一个呢，就是用我们的洁面油，我们的 cleansing oil 来帮我们做第一次的清洁卸妆。注意这个洁面油的使用方法，确保把手洗干净后抹干，确保脸上是没有水分的情况下呢，放2到3个棒在脸上揉开，轻轻的揉开。再尤其是我们的 T-zone 的位置，像鼻子容易长黑头粉刺，下巴这地方揉久一点，可以帮你软化你的这些污垢呢。还有呢，当你的污垢软化过后呢，你在洗的同时呢，它会减少带走这些黑头粉刺，久而久之呢，你的洗的同时还帮你补回水分。看到你开始用 cleansing oil，你会觉得黑头粉刺减少，好，不会摸到刺刺粗粗这样，毛孔也会越来越细的。OK， 洗了第一次啦，我们还是要洗第二次的。第二次呢也是很重要，可能你说你讲到 cleansing oil 洗的这么厉害，为什么我还洗第二次？因为呢，其实还有一些顽固的污垢呢，你在过水的时候啦，它还是有留一点点在我们的皮肤上，因为你在干的情况下揉开嘛，掺一点水的时候再帮它乳化掉，全脸都白白牛奶颜色，你过了清水，还是有一些顽固的留在我们皮肤表面，这个时候我们就一定要用第二次清洁，就是用我们的 cleansing foam。或者 acne 的 cleanser 呢，去洗它第二次，这样子确保我们皮肤是真正的干净了。再搭配我们的爽肤霜、我们的 toner， 一样的放下我们这个强大的修复精华，再用保湿霜锁住我里面留下给皮肤的水分。接着啦，睡觉的时候就要擦这个 sleeping mask， 这个 sleeping mask 是很好的一款面膜，无论你很懒惰，你都可以放进去用它，因为你擦了保湿霜再擦它，加强我们的保护层，加强我们的保湿的修复精华呢，还有加强我们的这个 sleeping mask 里面该有的这个修复的功效呢，在你睡觉的时候呢，它可以慢慢调理你的皮肤，帮我们补水保湿，避免我们皮肤的水分这么快蒸发。第二天起来，你就会看到你的皮肤很镇定，很保湿。OK， 这就是我们早上和晚上要使用的护肤程序。OK， 那现在到问题的时间了，我先关掉我的 slide 先。可以看问题哦，细润加上晚安面膜对黑斑非常有效。对的，如果你想要去改善你这些斑点的问题、痘疤的问题、敏感的问题，补水一定要够。补水的同时呢，也要去找那些有帮助你修复你的皮肤的产品，它才可以真正的去改善你这些问题。我们不要去说用了这些产品，你的斑点100%不见掉。如果我这样子跟你说呢，你用了我们产品100%不见掉，我肯定是骗你的。但是有淡化是好过没有，好过更加给它恶化，对吗？好过你去做laser刺激你的皮肤，导致到你皮肤表皮层越来越薄，更加容易敏感哦，不可以去晒，一出门薄到不懂要像什么这样，帽子厚全部一大堆，完全不敢拆掉那些帽子的那种啊，你就会很辛苦。所以呢，你就要帮你的皮肤的底呢打好那个底，抵抗能力高了，这样子你皮肤不会这么容易敏感。对，擦了toner，再用洗润，再用保湿霜，再搭配晚上的睡眠面膜呢，就直接去睡觉，不用洗掉。第二天起来呢，再用这个 cleansing foam 清洗，再接着用你的这些护肤程序就可以了。当我们的皮肤呢很够水分呢，细胞细沟很够水分，自然而然会看到你皮肤呢好像亮起来、白起来。整个透亮起来的，这个是很正常的。所以你为什么会看到一些人没有用护肤品，跟有用过护肤品的，他在尝试 lifting gel， 在用了这些产品过后，他的感觉是不一样的。为什么那些没有一直用产品的人，他一用马上看到效果？因为他的皮肤几乎都没有吸收过养分，所以他一接触养分的时候，他就瞬间哇，看到整个皮肤白起来、亮起来，瞬间很滑的感觉。OK。感觉到现在都没有什么人问问题，应该大家都很厉害了哈，都很熟悉我们的产品，也大部分人都尝试过我们的产品了，所以你们也会比较
我所讲解的。所以如果你们觉得好像在你们介绍一些护肤品的时候，你觉得好像怪怪的，好像不是很理解我们拉瘦，那么你就要开始去使用它。只要你用了，连我跟你讲解，你都会比较明白，甚至你自己都会讲解出来。因为这些产品呢，它自然而然它会自己讲话，你用的时候你已经看到那个效果了，然后大概就会抓到，原来是我用这样这样这样，我的皮肤就会改善到这样。自然而然呢，你的皮肤开始改善了，你会开始介绍你身边的朋友。当朋友问到你问题的时候呢，你就会觉得因为我用这个的时候呢，你就要注意啦，可能cleansing oil方法你用不对啦，可能你精华用太少了，有些人很孤寒的用1-2滴整个脸我都不懂他要怎样涂。要用产品，我们就要用到刚刚好，不要太多，不要太少，刚刚好。太少吸收不够，拿不到真正的效果，因为每一个人的皮肤不一样的，有些皮肤比较干燥，这样你就加的分量多一点；有些人的脸比较大，原本可能我建议4到5滴，因为那个脸更大了，你也是用4到5滴，这样一定是不够的，所以你可以自己去分量。不用太少，只要你放上去，你感觉到你的皮肤有被保湿的感觉了就 OK。如果你放上去觉得好像不够保湿，这样你就可以加多一点点的量，可以自己去抓的。OK，我看这个问题lifting gel can only use 50 minutes。OK，peace。lifting gel 呢，其实是可以15到20分钟，不超过20分钟就可以了。敏感皮肤呢，用15分钟就好了。怎样去判断是不是敏感皮肤呢？就看他皮肤比较容易泛红的人，可能一些他告诉你我用什么产品呢，我都比较容易敏感，一用我就红这个这样你就给他15分钟就好，minimum 15分钟 ，maximum 20分钟就够了，不要超时。好了就过清水，就直接要上护肤品不要摆在那边就去睡觉OK，这个东西要注意。有问题的话可以问哦，或者可能你们看到一些在 Chatbox 里面的问题，我回答了的，你可能可以记录下来in case 下一次可能有顾客问你，或者朋友问你，或者你自己遇到这些问题，你也知道原来是这样子，这可以解释给别人懂。当你自己开始用产品的时候呢，你一定是解释到更加到位的，比起你没有用产品你解释不到那个味道的，你一定要尝试了，你感觉了，你就很容易讲了的。如果是曾经有焕肤果酸，比较适合什么护肤程序的 ？OK，如果他是曾经用过焕肤的产品，用过果酸类的产品，OK，他要确保如果要使用我们的拉瘦产品，确保他不要再掺杂这些产品一起用了，他几乎就要放弃它这些果酸类、焕肤类的产品，放下它。因为当它这些用过焕肤类的它接触我们拉瘦沙棘果的时候，它一定会有一定的反应，可能用了过后有一点泛红，或者长一粒粒，感觉自己皮肤敏感了，是正常的。因为所有这种焕肤类、果酸类的这些产品它都对我们皮肤刺激很大。但是它们虽然效果很快，但是它会刺激的很大，它很快的去控制我们的油脂分泌，所以会很快的看到我们的毛孔变小，好像觉得皮肤越来越白。但是呢，这些其实会比较刺激有皮肤，所以它当用到我们沙棘果的时候呢，我们的沙棘呢，就是接触到这些刺激的成分，它会帮它排出来。简单来说，代谢排毒，那排出来会可能出现这些一粒粒红红的反应是正常的。如果像它这样子的皮肤，它要去改善呢，先不要急着去用太多样产品，先以最温和的产品给它用普通的洁面cleansing oil cleansing foam toner serum 它是一定要帮它修复了，然后呢，简单的保湿霜跟那个 sleeping mask 这些就够了。像 lifting gel 呢，跟 peeling gel 先不要去用它先，因为它曾经用过这些焕肤类跟果酸类呢，它皮肤的角质是比较薄的，比我们普通人来的比较薄，所以呢，如果你给它去用 lifting gel 或者 peeling， 可能他会觉得他的脸一下子很红，你会吓到他。先不要去吓它，我们先帮它镇定好皮肤先。最建议它使用的睡眠面膜呢，就是 Purple 的 Sleeping Mask， 因为紫色的镇定的效果、修复效果呢会来得更加强，适合它这些使用过果酸类、皮肤比较敏感的皮肤去使用。朋友皮肤晒伤了，建议用什么 ？OK， 皮肤晒伤了，你就要用我会建议你用我们的 Serum， 还有我们的紫色的 Sleeping Mask。就算还没有晒伤可能我们普通去热到两个脸红红回到家马上就洗完脸，放完你的护肤品，就厚厚的放上那个紫色 sleeping mask， 它会很有效的把你降红，把你修复。或者如果你的 sleeping mask 有带在身上的你可能去到外面红红你就马上放在上面，你给它自己吸收，它会帮你降红的。不要小看这些红红久而久之会变黑，会反黑变什么的。对皮肤晒伤呢，是建议用我们的 Purple sleeping mask。最
最 basic 啦，用 purple serum 去帮它镇定修复，什么都不要做，去角质那些不要做啊，因为你已经晒伤了，你的皮已经开始脱皮了，你不要去跟它加快那个脱皮先跟它修复，皮肤稳定了呢，才去想这些抗老啊这些去角质的东西了，明白吗？Ignore。OK，cleansing 的宝宝姐cleansing oil 呢不是要抹干了才可以用 cleansing，所谓的干的方式去使用呢是还没有 start cleansing oil 的时候呢，手洗干净了，抹干你的手，脸没有掺水的情况下呢，先用 cleansing oil 均匀的上脸揉开。均匀的揉开哪里的鼻子、黑头，整个均匀了。先不要急着过水啊，弄湿你的双手，再上脸。你会看到出现牛奶的颜色，这样子的，我们叫它乳化，乳化整脸、全脸白到完啦。你要加几次水，可以慢慢加，慢慢揉开，再过水。过了水呢，你的脸是湿的，直接用 cleansing foam， 不用抹干它，不需要抹干，在家里在洗手盆过水色就可以用 cleansing foam， 只有 cleansing foam 可以试的时候用，只是 cleansing foam 你一拌出来，拌在手上呢，直接上脸啊，不要再手搓啊，再手搓它就不见了的。OK。21岁的皮内油外干可以用什么方法？如果 OK， 我们不要针对年龄啦，我们针对他的皮肤的状况。他皮肤内油外干呢，通常呢，我会建议他以清爽型的产品圈去使用它。比如说，他可以用我们的Acne No More 系列。有时候外面干不代表着它里面它就不能用 Acne No More 系列，是不用担心的。它几乎呢，最主要呢是要跟它补回水分先，可以搭配Purple 的 shipping 啦，去帮他改善这些问题先。OK，因为你这样跟我讲他内油外干，我也想要知道他的皮肤啦，他现在的状况是怎样？泛红的呢，是可能脱皮的呢，还是有一些痘痘的问题的呢？这些你都要给我知道啦。如果你只是这样说呢，我如果建议的话，我一定会叫他用 Purple shipping 嘛去补够水分，修复好它，加强效果先。都可以，如果他愿意是可以分享这些照片给我看的，这样我会更加的可以知道怎样真正的完善的搭配一个系列给他用，会更加好。皮肤里面有抹到油粒，你是说他皮肤表面上面有觉得有油粒吗？OK，油粒会怎么形成呢？第一呢，就是皮肤那油脂，皮肤用 skin care 啊，平时擦 skin care 哦，没有真正的均匀推开它，把它放下去随便弄。它就放在一大的那边，然后自己脸就出油，久而久之呢，它就变油腻了。另外一个原因呢，是我们皮肤是我们身体里面所影响到，导致到我们容易长油腻的，尤其是可能长在这些位置很好长的，有时是，所以你要知道它的皮肤是怎样呢？所以有时候我们用护肤品，如果他皮肤是很容易长油腻的人，那他一定要用比较清爽型的产品先去改善这些问题。如果油腻已经长出来了啦，你吃用护肤品呢，它是不会不见的。你一定要去找专业的美容师去帮他挑掉它，挑掉它再搭配产品去修复它，这样子它就效果就会更快。OK，我看另外一个来源，翁秀秀为什么洗脸后上头呢会刺刺呢？这个就是皮肤给你的一个信号。你的皮肤太过缺水的时候，你在上头那的时候会有刺刺的感觉呢，是因为你皮肤底层太过缺水了。你的细胞一接触这些水分、营养成分很高的时候，它拼命在吸收，你就觉得刺刺，甚至有点热热的感觉。但是在后面上吸润啊，抹出来的时候，它开始这个感觉越来越减少了。所以这个是给你一个信号，你的皮肤水分不够，所以你要加强这一个补水的功能呢。因为其实我们皮肤的不是每一天都一样的，可能天气变化啊、下雨啊或者暴晒啊，皮肤状况又不同。可能我今天熬夜啊，可能我最近吃很多火锅啊之类啊这种东西，皮肤反应又不同，敏感啊这些，所以这头呢是给你这反应，给你知道皮肤不够缺水。OK， 茉莉 oil cleanser 可以用吗？可以，可以用的，因为它就是它的皮肤的这些肮脏东西，油脂太过阻塞堵塞了，它已经没有办法去代谢了。它不是长黑头粉刺呢，它就会变成我们这个油粒。但是油粒的话，你一定要去找专业的美容师去帮你清掉它、挑掉它，再搭配产品去修复它，这样子才有效。如果你已经长油粒了，你用 skincare 的话，它是不会不见的哈。这个东西要注意，只是呢，你清了油粒过后呢，你需要很注意这个护肤的程序了，不要再去盲目的去擦护肤品，就随便乱一塔一塔这样子擦，没有真正去涂均匀，也会导致到我们生油粒。所以为什么我会说我们用moisturizer的时候尽量避开我们的眼下，因为moisturizer对于我们的眼皮周围呢来比较滋润，毕竟它不是眼霜，所以不要打moisturizer当这是眼霜。等下你放你眼睛下面它就会长油粒了的，因为它快丰富了。
对你的眼皮来讲，所以会长油粒，对，会痒痒，这个是正常的，所以你要注意咯，你的水分不够，像你的 moisturizer 啊、sleeping mask 上面，你可以加强，分量加多一点哦，不要省省去用。你要去改善你的皮肤呢，你一定要舍得去用，反正你都预了要用产品的，这样你就要用够它，不要去省省用，收到来都过期了，还没有用完一罐东西啊，这样子你就要反省了啦。所以这些东西呢，你要知道，皮肤给你这些刺刺痒痒的，是皮肤太过缺水出现这些反应，所以你要去改善这些问题。OK，紫色的 sleeping mask 与蓝色的 sleeping mask 是什么的？OK，我们只有紫色跟 gold，我们没有蓝色啊。紫色就是紫色，gold 就是 gold。紫色的你会看到前面有一个紫色的一个 label，那个是我们紫色的 purple sleeping mask。gold 呢是有沙棘果的，gold 呢它是没有紫色 label 的。OK，紫色呢是专注于帮我们镇定、舒缓，它是甚至 baby 都可以去用的，最主要是镇定。如果你是敏感皮肤、痘痘皮肤，去用紫色就对了。OK，另外一个 gold 呢是拉索 gold，有沙棘果成分，也有白金箔的成分在里面的，那个是专注帮我们抗老。OK，当如果你又是想要抗老，但是你是敏感皮肤的话，不要想，先就去用紫色去帮你镇静改善敏感问题先不要去想防老这些东西。如果你皮肤的底质还是很敏感、很脆弱，你去用抗老的东西呢，它是没有办法吸收的。因为你皮肤的锁水能力很差，皮肤敏感的人呢，他是比较弱，吸收能力也比较差。你给他比较滋润的东西呢，未必是好事。所以你要先用紫色的 sleeping mask 呢，去帮他镇定、舒缓、改善还有修复你的皮肤呢，这样子呢，它在以后吸收后续的护肤产品呢，它才会更有效果的。OK，对，紫色的 sleeping mask 呢是谁都适合去用，不管你是年轻的还是老的，你都可以用。我们针对皮肤，我们不针对年龄啊，这个东西要注意的。OK 吗，一诺？我们有产品可以护眼吗？目前呢，我们公司还没有出到眼睛的产品。但是像我说呢，刚刚我有介绍过我们的 serum 呢，我们的精华呢，它是可以帮助我们淡化黑眼圈，但是不要去想它靠我们的 serum 去帮你的眼睛做保湿。目前我们还没有出到我们眼霜，所以你可以自己去用自己的眼霜先。OK，因为眼霜呢要很小心的去选择，太润长油粒，不够润没有效果，所以这种就算我们公司要出的话啦，就现在还不懂啊，就要的话我们都要好好的去研究那些成分才出来，我们就不要随随便便就出一个眼霜就没有事了，我们也要研究好好的。